下班，今天不吃剩的了，今天有啥我吃啥。你看鸡腿你们不吃吧，鸡排你们也不吃，就连我最爱的鸡叉骨你们都不吃。嘿嘿，我就知道你们是疼我，怕我瘦，根本不可能，都到碗里来。鸡排鸡腿正宗啊！我买了啥这是？我买的炸鸡个，但是今天卖完了，你看。那你盆的那是啥？我盆的，哎，实话跟你说吧，哥，这是我给邻居家的奶奶她孙子带的，她孙子考了100分，我这不给她带点炸鸡吃啊，奖励奖励她。哟，你这老板你还是收免人心的你，那我明天再来吧。行，好，慢走个啊。嘿嘿，你看我不买给他炸鸡，他还得夸我嘞。没把白子，真没把白子。哎，下锅，幸亏我机子，要不然你都吃不上了。那香喷喷的出锅了，我这等不及了。刷上我的秘制小料，来点辣椒。哎，等不及了，先闻一下。9成，稀罕我。先吃一口。哎，再去买点别的吃。哎，搞点甜点吃。姐，我想吃点面包。是吗？想要哪个面包呀？尝一下这个吗？哟，能尝尝？来呀。没尝出来啥味儿。芋泥呢？再尝一个，这个酸奶的，冰冰凉凉。酸奶的？对，酸的。哎，一混合尝不出来了，我再尝尝个行吗？尝这个吧。我再尝一个这个。你怎么那么好，还不能来？我看完不买什么？不买也可以。给我弄点面包，我看这个好，我喜欢吃这个。来一盘这个吧，再来一盘这个吧，这个也不错，看着还有草莓呢，正好这两天减肥呢，这应该差不多够我吃了。老板，你人怪好嘞，我尝那么多都不给我要钱。没事啊，下回我给你尝尝我的炸鸡。好吃再买嘛，是吧？不好吃谁买呀？你声音真好听，要买吗？你先问我要买吗？要买吗？嘿嘿，走了，老板，好，谢谢。找个地方吃独食去啊！在屋子里吃，总能看见我吃的多了吧？哦，好久没吃这个，太香了，真好吃啊！吃个奶油面包吧。舒服。这些面包我可不是今天先吃了啊，少吃多运动，剩下的明天再吃。